你知道我的意思是什么？因为我的成长背景啊，跟你们两位都不同。因为我经过了这一切，就是毛主席当年啊，告诉我们这些都不存在，人都是平等的或者一样穷吧，对吧？没有什么，哎，没有什么家庭背景这一说，至少在我周围的环境里，嗯，你知道，其实，在更早以前的中国，老中国人也讲门当户对啊。对吧，就是家庭情况差不多的就在一起，一直到今天台湾可能找对象也是比的情况相近的，包括你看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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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是那种是比较是外省人到台湾来，他们带着一个外省的那种生活观念，嗯，本省没有这个问题。我的意思你看，我像我刚刚从英国法国回来，我又觉得你像英国这个国家也是阶层很明显，贵族阶层，它甚至就造成一个什么呢，实际上啊是隔开了，基本上你比如说贵族家庭的孩子啊，他也不大可能跟这个平民家庭的孩子玩到一起去，嗯，能进讲的那个阶级观念有一个，但问题是平民老百姓非常乐于当平民老百姓，他的目标不是嫁给这个王子作为他一生奋斗的目标，然后就踩过所有人头只为了进那个皇室啊。大部分人你看给戴安娜王妃献花会觉得查理斯王子怎么样，他们并没有想要成为戴安娜王妃，但现在中国有个现象，就是你刚刚讲的，中国所有人都想当王妃，所有人都想嫁官二代，所有就是所有人只有一个全民运动的目标，就跟选秀一样的。嗯，但是国外不是这样，他们因为为什么要这样讲？虽然那个所谓的下面的阶层不是贵族的阶层，但这个阶层安居乐业，活得非常好，自由、平等、博爱，我跟你没什么不同啊。你看擦鞋的人，对不对？以前是扔钱给人家，现在。丢钱给人家还会要去擦鞋，现在还挺贵的呢，而且还得到百货公司 Harrods 里面才有擦鞋桶在那儿，这个人付完钱还会跟他说个谢谢，就大家是在一个和谐状态里面的，真正的不是那个文字上，但是中国不一样啊，中国是中国都想攀高枝，对，能进讲这阶级观念是同一个状态的，他应该就是现在，比如我当老板以后，发现我就被身边人说你不行，你跟这个，你跟比如说员工说话，或者你面试的时候，有时候你不能说话太客气，或者太礼貌，或者太那个，我就甚至被指责，就说你尤其比如你通电话，你要有一个老板的样，你要有什么什么，就是我就特别不习惯这种东西，就是他会特别讲究，就在中国会讲究你是一个什么身份、什么地位的人，你要就是怎么样说话，有些人你就不能太客气，你太客气他就会怎么怎么着，然后会跟你讲这个道理，就是说实际上是你太客气了，你办不成事儿，而且别人对你就不尊重了。